你好，欢迎收看 TNews 联播网，我是主播陈香怡。新闻一开始看到，桃园市长当选人张善政将会在25号要宣誓就职，而保密已久的小内阁名单终于出炉。新的人事方向呢，强调科技智慧城市，用人为才。除了多位的局长留任、副局长升任之外，也网罗医界、学界及业界人才，延揽台大医学院教授王明炬担任副市长，大霹雳行销总经理邱振生执掌文化局。桃园市长当选张善政公布小内阁名单，其中两位副市长最让人惊喜，由台大医院麻醉部主任、台大医学院教授王明炬，以及曾任行政院新闻局长、桃园县政府环保局长的苏俊斌出任。那么王明炬医师，他在几年前，其实就是我那个时候跟韩国瑜搭配选总统、副总统的时候，他是我们医疗长照这一组的政策召集人，我对于他推展医疗长照的理念，我们非常的相符。苏俊斌，我觉得是他桃园人，他在我征询他的时候，他很期盼有回桃园服务乡亲的机会，而且他对于桃园也算是蛮了解的，所以我们觉得他有一个是一位非常合适的人选。张善政表示，新人事方向强调智慧科技城市，也会发展在地智慧医疗。市政府第一大局民政局长由前桃园县中壢市副市长刘思远出任，社会局长由现任台北荣民总医院检任主任陈宝明担任，经济发展局由曾任中科院熊三飞弹专案总工程师张晨出任，教育局长由曾任教育部学生事务及特殊教育司司长刘仲成出任，而新闻处长延揽云林县政府新闻处长罗楚东出任，卫生局长由敏盛智慧医疗城院长刘怡莲出任，环境保护署技监陈世伟出任环保局长，而青年事务局局长由国民党全国青工总会长侯嘉玲接任。另外，发展桃园软实力，文化局长由前台北市文化基金会副执行长、大霹雳国际整合行销公司总经理邱振生担任。邱振生先生，大家可以看他过去的资料，他对于推展我们云林霹雳布袋戏国际化，其实有非常多的贡献啊。所以这是第一点。第二点，他是我们文化创意协会联盟的一个荣誉理事长，所以在文化创意方面也有相当的琢磨。另外，现任的郑文灿团队也有多人留任，副局长升任或是留任局长，包括交通局长张新福、劳动局长李贤祥、消防局长龚友信、地震局长蔡金忠、地方税务局局长姚世昌、水务局长刘振宇、财政局长欧美环、捷运工程局长刘庆峰等，强调用人为才。